接着讲解一下可能会遇到的状况，就是当我们在按下了这个上膛的动作之后，然后这边的这个齿轮，就是如果不知道要放在这个位置还是这个位置的话，要记得就是一定要选最后面的这个，就是它已经固定，不会再这样子旋转。因为如果我们是放在这个位置的话，它很有可能就会这样子直接把我们的橡皮筋就发射出去。那我们示范一下，就是套好之后，假设我们选了刚刚的这个位置的话，那一定是靠不住的，它就会直接变成是就把我们橡皮筋弹射出去，那是会比较危险的。那请记得就是可以这样子用手转一下，就知道说我不是选这个位置，是要选后面这个已经固定好的，把它这样套上去，这样就可以了。今天要介绍的是这台声光橡皮筋步枪，那它是开窗式的界面，那里面呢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步枪它的大小，那它呢还有附一些小配件在里面，然后还有附这个橡皮筋，那里面还有我们做的这个玩法教学，大家就可以看着这里面的这个图示呢来去玩这样子的一个步枪的游戏。那它是适合6岁以上的小朋友。那另外呢，它很特别是里面还有这个声光的这个效果。那待会我们可以看它的这个玩法，然后背面是它的这个示意图，有它这个灯光显示的地方啊，还有玩法的这个步骤，以及它的这些各个的这个位置、扳机、枪托的地方。那待会影片也会详细的讲解。那它上面呢还有做这个手把的设计，所以是整个开窗以及这样子的彩盒的精致的包装呢，非常适合送给喜欢玩具枪的小朋友哦。这些是里面的内容物，里面呢有一支，然后还有它附的一包橡皮筋，那它大概约是有40条的这个橡皮筋在里面。然后还有这个小配件，这个是警徽，然后还有2个钥匙，钥匙呢是用来锁这个手铐的。然后它的整个的配件呢都是用安全的塑料材质制成，所以都有做圆角的设计，然后也没有任何的这个毛刺，还有包含它的附的这个配件也是一样，都没有任何锐利的地方。所以是非常安全的。接着介绍它的这个声光效果，那我们要先把它装上这个电池，电池呢是在枪托的这个地方，然后它本来就是没有附这个螺丝的，它是用这个卡榫的这个设计，这是为了要防止这个螺丝掉落啊，然后小朋友可能会误食这样子，所以这边呢它卡榫也做得很紧，所以不会容易掉落下来的。那我们这样打开之后，就要装上3颗的3号电池。那我们这边已经先装好了。那这电池呢都要自行购买。那它装入的时候，就是它里面这边还有1颗是直接把它装进去的，像这样，里面是总共要装3颗。那请记得使用全新的碳芯电池，因为碱性电池呢会因为电压过高，把玩具容易损坏。那装好之后，就再把盖子盖上，这样就可以了。有声光的设计，就是只有快动扳机，还有排除障碍的时候会有这个音效跟这个灯光的部分。那这是它的声光效果。接着介绍弹射橡皮筋的这个玩法。那首先呢，我们要先做上膛的动作。上膛的话，我们可以用右手的大拇指来按住这边，把它往下。然后这上膛动作是要让这个卡榫可以去做固定。接着再用我们的橡皮筋从前面枪管上面的这个准心的地方，先把它套住，像这样，然后固定好，再往后拉，拉到刚才的这个齿轮的地方，像这样子。那它最多呢可以装4条的橡皮筋。那假设如果你只要1条的话，你现在就可以直接这样子扣动扳机来去做发射。那我们示范一次。这样，那我们的橡皮筋呢就会被弹射出去。那这边要请记得，就是一定要先做上膛固定齿轮的这个动作，再装我们的这个橡皮筋，要不然的话很容易装橡皮筋的这个过程，就是这边的卡榫没有固定的话，它很容易就会直接往外这样子弹射出去，那是会非常的危险。那也要记得，在装这个橡皮筋的时候，一定要朝这个地上，或者是不要朝人物的这个位置，那会是比较安全的。那我们就来示范一次装4条橡皮筋的这个玩法。首先做上膛的动作，固定好，再装我们的橡皮筋，从准心的位置拉拉拉往后，然后卡榫可以找一下它这个固定的地方。
固定好，在装第2条的时候，我们要先把齿轮呢往上膛的这个方向转一圈，顺时钟的这个转一圈。接着我们再装第2条橡皮筋。第2条装好之后，一样再把齿轮往下压，就可以装第3条。重复这样的动作，把4条橡皮筋都装好。装到第4条的时候，我们就不用再把这个齿轮转一圈，就可以直接的去做发射。像这样，假设发射完这个第1条橡皮筋，按这个扣扳机，它不会发射出去，是因为我们没有做这个上膛的动作。将它固定好，再发射。所以就是跟刚才组装橡皮筋的动作也是类似，上膛完再发射。那它发射的这个距离呢，最远可以达到7米左右，所以这可以训练小朋友他的这个手眼协调啊，或者是这个对准这个目标物来去瞄准的这个练习。接着讲解一下可能会遇到的状况，就是当我们在按下了这个上膛的动作之后，然后这边的这个齿轮，就是如果不知道要放在这个位置还是这个位置的话，要记得就是一定要选最后面的这个，就是它已经固定，不会再这样子旋转。因为如果我们是放在这个位置的话，它很有可能就会这样子直接把我们的橡皮筋就发射出去。那我们示范一下，就是套好之后，假设我们选了刚刚的这个位置的话，那一定是靠不住的。它就会直接变成是就把我们橡皮筋弹射出去，那是会比较危险的。那请记得就是可以这样子用手转一下，就知道说哦，我不是选这一个位置，是要选后面这个已经固定好的，把它这样套上去，这样就可以了。那我们再来讲解另外一个情况，就已经做上膛动作，可是却无法发射的话，我们就是扣动这边扳机环，把它往下移动，然后这里的齿轮它会回到这个角的这个位置。像这样，那这时候做完这个动作之后，还是要做上膛，再去做发射就可以了。那这些是可能会遇到的状况。那另外就是这边音效的发出的这个机关呢，就是一定都要按到最底，然后它才会有这个音效。然后如果是只有按一点点的话，就没有办法就是让它触发出来。那这个扳机环也是一定要往前推到底。往前推到底，它们才会有这个音效发出。如果是只有做微微的动作，就没有办法。那这是它的这个可能会遇到的状况，然后跟排除的方式。那再来，它里面还有附的这个小配件，有警徽。警徽的话，它是可以这样子别在像别针一样，就是别在衣服上面。然后跟它的这个手铐还有钥匙，那这些都是塑胶材质的。手铐的话，它就是有附2把的钥匙，它可以这样子对准这个钥匙孔，然后要往右转，让它解开，这样。那这时候就可以把手套在里面。那我们钥匙要先把它拿起来，拿起来之后再去做这个铐住的动作，这样就整个铐住了，大家也打不开。解开就是再做一次刚才的动作，把钥匙放到钥匙孔，然后往右转，就可以解开。然后把钥匙把它取出来。那上面它这边也有这个箭头的符号。那这是可以给小朋友来去玩的一些小配件。那假设在玩这个手铐的时候，把钥匙弄不见的话，那我们后面这边可以看到，它也有一个可以把这个锁打开的机制，就跟钥匙是一样的，所以它就可以直接不用钥匙就也可以打开。就是在后面这边可以轻松的这样子移动一下就可以打开。所以假设把钥匙不小心弄不见的话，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去开启我们的这个手铐哦。那如果不知道这个玩法的话，就是可以看我们里面也有这个说明书的讲解，可以按照这个步骤来去进行这个射击。然后也请记得就是在安装的时候啊，要避免朝向人物来去做发射。
这样就是这一款橡皮筋步枪它的游戏玩法。那喜欢玩具枪的小朋友不要错过喽。